如果从心中去找到我们那个迷失的佛，就是刚才后学讲的，老师教我们的时时反省，念念自觉，心有净土，自然解脱。佛就在时时反省当中，就是六祖慧能说的“常自见己过，与道即相当”。世人若修道，一切即无妨。世间的人想要真功实善，脚踏实地去做一个修行者，任何的环境、任何的法门、任何的场所都可以。重要在哪里？常知见己过，时常反省检点自己每一起心动念、每一语言表达、每一举止动作当中，有没有合乎道？所以我们老祖宗告诉我们，何谓修行？修行很简单，做的事情不要违背你的良心，这叫做修行。今天有没有找到良心？有。所以你们女孩子很喜欢骂男孩子，骂什么？死无良心啊！所以为什么会死没有良心？就是讲的话跟做的不一样啊。那所以我们要如何心口合一呢？啊，是很重要的啊。所以安顿身心啊，圣凡并进，选择正业与圣业相辅相成，选择正业才能与圣业相辅相成，不影。谁打错了？不影圣业的才叫正，不影响圣业的才叫正业。圣凡平衡发展，鸟随凤凰飞的人伴圣贤同为大。啊，这个意思就是说，那么我们的工作行业跟修行有没有关系？有啊。佛在八正道里面有两个就是跟我们修行有关系，叫正业跟正命。正业就是你的工作要有利他的行为，就你做出来的工作是有利他的行为。请问赌业有没有有利他人？没有。杀业呢？没有啊，杀业很多种哦，轻杀、谋杀、战杀哦。轻杀就屠宰场嘛，啊，谋杀就是卖嘛，我不敢杀，叫别人杀嘛，啊，战杀就是吃嘛，都是在里面哦。各位请你不要有一个我无代志啊，也不是我谈，也不是我卖啊，不是我不是我杀的，也不是我卖的，我只是帮忙处理善后啊，有没有？有，那叫什么业？公业啊，不要以为吃没有事情，吃的才有事啊，为什么讲你们吃有事知道吗？没有。现在比较没有，像或许小的时候啊，我们乡下都是自己养的鸡、养的鸭，有没有？或者的婶婶每次要杀那个鸡的时候，都会找后姐去当帮凶啊。所以以前后姐小时候很傻，哦，那个隔壁呢那个婶婶啊，还有呢阿静，都找后姐去当帮凶，帮忙抓翅膀跟抓脚啊。婶婶杀的时候比较好杀。杀的时候，各位想想，有没有直接拿刀子就杀？没有啊，以前人都很有因果观念，知道呢吃半斤要还8两，知道杀一刀呢要抵一命，所以要杀之前先跟他讲话，叫银货两讫啊。你知道那个怎么念吗？或者到现在还记得我那个婶婶怎么念？那婶婶怎么念？鸡啊鸭呀，做鸡做鸭就无了事啦。啊，一刀互你上天去，后世人出世做人的好囝儿，莫来找我哥哥弟。你做鸡做鸭太可怜了啦！啊，我一刀让你解决，然后上天去。我是帮助你哦，让你怎么样？脱胎换骨哦。所以呢，你呢，不要找我纠缠不清啊。我另外一个婶婶就不这么念了，他怎么念？他说啊，鸡啊鸭呀，你莫怪，你是人间一道菜，有没有道理？好像很有道理哦。你不要怪，你本来就是人间一道菜啊。小只要养，大只呢要宰呀。所以对不起哦，明天刚好初2土地公的生日，所以不得不杀你来拜土地公。你真的有灵性要讨命，去找土地公。弄杀我土地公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为什么以前的人啊，吃肉一定要拜过？后来还记得以前后前的奶奶，每次要吃这个肉的时候，都会问我妈妈，这有拜过不？后前很好奇问阿嬷，为什么说有没有拜？你讲孙呀，拜过，我吃无多啦。有拜过吼，我是吃仙佛吃过，所以跟我无关系啦。伊的肚会去找仙佛啦。这叫什么？自我安慰的一个借口嘛。请问你去拜土地公，有没有少了一个翅膀？有没有少一个鸡腿？没有啊。所以呢，最全部推给土地公，后康都给你报啊。所以这叫不智，没有智慧，然后去做这方面的一个分辨。所以大家一定要了解。像后学那边有一个坛主，以前在
中山科学研究龙潭那边上班。有一天跟霍姐说，等于是我辞掉，不要做了。我说你干嘛？那薪水不是很高吗？一个月6、7万吗？现在人家才22K，你那个6、7K，顶然是不行，我越做越怕。我说为什么？因为我专门在做那个毒气化学那个炮弹。我做的时候，弹珠万一打过去，砰一下，死了好几万人，那我不是造业吗？没道理。有。有道理啊。那你可以去选择其他行业，不一定要做这个行业嘛。或许讲一个真的事情，你或许住中立嘛，中立那个在新民国中后面有一个素食馆，叫做新民素食，有没有去过？有。没有去过以后。